在更多联合国观察员抵达叙利亚之际，在星期六有最少七个人在叙利亚各地和反政府有关的动乱当中被杀。在发生动乱的时候，联合国观察员继续前往叙利亚各地，以监督叙利亚政府和反对派遵守停火协定的情况。在星期六，联合国观察员收到欧盟捐赠的24部汽车。欧盟驻叙利亚大使说，捐赠汽车体现出欧盟支持安南的任务。